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修理一架从垃圾站捡回来的笔记本电脑，这可真是从垃圾场捡回来的哈！你们看这个电脑，这些地方有磕碰，而且这里还被压变形了。不过这个壳不值钱，只要这个主板是好的，我们这个电脑就收涨了。捡这个东西就跟玩翡翠一样，赌石靠的就是一个眼力。我们首先插电看一下，没有反应。好，我们拆开检查维修一下。这个机器呢，修好以后，把壳子啊洗干净都配好，大概可以卖到2000多块钱，我们来的价格也就它的一半。好，我们翻过来看一下。哎呀 ！No God, please no no！ 完了，BBQ了！我还以为是个小问题，结果是这个样子，上面一点水都没有，水全在下面去了。没办法了，自己捡的吧，含着泪也要修完。先洗一洗。洗完以后感觉还可以。好，我们在820旁边找到一个问题，请大家看一下这个图，这两个点我们量一下，按理说它们是连在一起的，但是我们测量的结果是断开了，应该就是这里的问题。下面开始维修，就是这个点断线了，我们把它先刮开，然后飞线飞好。好，这个点我们已经飞好了，也不断开了。我们开机测试一下。声卡、WiFi、蓝牙全部正常，而且跑分、压力测试一切正常。以为这个电脑掉水里了就不活了，没想到成功将其打捞。我们再买一套壳，稍微把这台机器翻新一下，就可以把它挂到我们这台机器上面销售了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再见。